兄弟姐妹、大哥大姐、叔叔阿姨，大家早上好、中午好、晚上好！我还是那个跑过江湖、卖过艺、推过铁球、练过气、火车道上压过腿、厕所后边喝过水的小龙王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分享一位特别能干的女人啊，农村四哥的老婆，农村小英子。这个默默站在四哥背后的女人啊，真的让人佩服啊！看过她视频的朋友应该都知道哈，她是上的厅堂，下的厨房。今天呢，我们撇开四哥不说。就只计算小英子这个账号在今日头条发布短视频，看看能收入多少钱。首先呢，我们看一下英子在平台的一个数据，目前一共发布了1409个视频，拥有粉丝103万，认证的是优质三农领域创作者。我们知道啊，英子是广西南宁的姑娘，远嫁到四川泸州，和四哥在农村生活，刚开始非常不容易啊，现在好了，他两口子所有的粉丝加在一起啊，全网已经过千万了啊，房子也买了，日子也蒸蒸日上了。好的，兄弟们，我们言归正传，请大家一起给我看一下这张截图。这条数据是我随机抽取的英子十条视频所有的播放量加在一起等于384万，然后我们拿384万除以10，大概就能得出英子单条视频的平均播放量大概在38万左右。然后英子是三农领域原创视频作者，但是他没有与西瓜视频签订独家播放，所以说他一万次播放的价格应该是在30元到50元之间。今天我们取最低的30元来计算他的一个收入，然后我们拿单条视频38万的播放乘以他万次播放单价的30元，大概就能得出他单条视频的收益应该在1100元左右。前面说过，英子是一个非常勤快的女人，包括现在在孕晚期还能保持每天更新出一条视频，一个月30条视频的更新，很厉害哦。所以我们拿1100乘以30就能得出英子拍短视频一个月的税前收益大概在33000左右，然后平台再扣掉20%的税，还能剩下26000左右。最后我们再拿26000乘以12个月就能得出英子在今日头条发布短视频一年的税后纯收入大概是31万多一点。这个31万啊，仅仅只是英子这个账号在今日头条发布短视频获得的收益，不包括他卖货以及其他的收入。这个数据可能不准确啊，应该也不会差太多啊。视频的最后，我们祝福英子和四哥的感情啊越来越好，幸福甜蜜啊，祝孩子健康快乐的成长，祝福两个人的短视频创业啊越做越强，视频以及收入更上一层楼。好的，兄弟们，我是小龙啊。下期视频如果想看哪一个网红大 V 的收入，请把他的名字打在视频的评论区，关注我，一起学习，互相交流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是小龙，再见。